哇，太夸张了！安呢，359元，半公斤呢，吧，有猪跟牛，然后沙拉王好的免费续喝，然后水果加咖喱送，饮料也无限畅饮。安呢一套359，贵个半公斤呢，真正会食咖去惊到，就是要这样子，好卖吃。今天跑来宾士 KTV 品牌二锅三加加崩，水果饮料冰沙无限畅饮，停车也免费。加点活龙虾 Z499，有服务铃跟插电座。提前一天订的生日大餐。哇！吓死宝宝！送的啦，赞啦！用餐打卡上这乌鸡的大尾的大白虾，焦香大骨老火汤，这个这味的足赞的，有胡椒的香气，都有虾仔的甜气，真的每一尾都乌鸡。老火汤真的很强，有一点仔是那个蒜头胡椒鸡，足香的。肉都是原块肉，现点现切的，绝不使用重煮肉。商务海陆套餐，安呢680，有附一个美人鱼银刀，然后还有一盘肉，是能量爆满锅啦。哇，这点价的可以有无？AM 就是 No.1 商务牛肉三拼，这个680，有三种牛肉，有小排、煎小排，都有牛五花，这些汤头都有分别炒过，特别的香。它这个辣奶锅味道很浓，辣辣又奶奶，互不抢味，撸住撸喝啉。后有附甜点，黑糖 QQ 奶酪，吃的保证回不去。我真的很难得在火锅店吃到有这么好吃的甜点，真的没有在开玩笑。土豆等级的啦，我民国对不对？哦，香草。